程四娘子今日穿的倒十分大眼。这就是你说的角色啊？大人拿我当傻子戏弄，假意亲近，实则想要证明我乃水性杨花之人，真是卑鄙无耻。一会儿行动听我的，切莫，切莫冲动。洛阳王温婉之女，我不懂神秘迷信。小孩山燕，温柔，温女侠。还未请教姑娘芳名呢。你先说。在下姓拔，名凤毛。在下姓征，名凤长。我上次跟你说，让你想清楚。到底要以什么样的心态来面对我，否则就别来。只是不知道梁大人看上我哪了。你身段打得不错，人长得不丑。我带你去个地方看京城风景。风景？铁塔闲云园还是周唐名苑？我带你去的，可比这个美多了。你这个人啊，就是喜欢把心意藏在心里，不愿说出来。你要是不说出来，这别人怎么知道？袁姑娘一定是个大美人吧？大哥，你这样念着她，想。你们一定会再见面的。我看见紫衣了。臣请您代行长辈之礼，向程四娘子提亲。别怕，我来了。若有一天再让你走累了，想回家了，记得告诉我，我会在原地等你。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。我只想一直牵着你的手，直到生命的尽头。只要和你在一起，神仙眷侣的日子可以过，刀光剑影的日子也可以过。你在哪儿，我就在哪儿。我来就是想告诉你，我想得很清楚。我发现我真的喜欢上你了，我想娶你。阿范伯，我决定了，我嫁。